鱼腥草煮鸡蛋，调理咳嗽、喉咙痛。这个鱼腥草也就是常用来做菜的折耳根，它在中医眼里可是一味很有价值的中药材，可以清热解毒、消痈排脓、利尿通淋。像一天到晚咳不停，有些人甚至咳了半个月都不见好，总感觉口干口渴，喉咙好像有火在烧一样，咳得痰又黄又黏，这些多半是肺热咳嗽的症状，那鱼腥草就可以派上用场了。准备鱼腥草根20克，1到2个鸡蛋，加水一起煮20分钟。这个方子适合调理肺炎、咽喉炎、支气管炎的朋友，你记住了吗？